弟弟，你不要乱摸啦，你知道我要洗手了，你用看的就好了，弟弟。你可以用看的，你那里有那个螃蟹啊？不是。来，这个要买是不是？好，我买一只。来，小心哦。这只要多少？它没有手哎。这只要多少？它手不见了。是要，所以要买别只吗？没有，它没有，要看而已，不会料理。那个他们有。弟弟，放回去！弟弟，你放回去，你不要乱抓，放回去。你不用说的，不用做的。好。